新鲜鲈鱼清汤配上葱姜，鲜甜可口，却有客人抱怨买到草生鱼汤。这间啊，哦，这生意做啊足嚣掰的，这间卖草生的物件，来甲熟人甲讲，我搁好吃，那透过这个啦，今麦不甲熟啦，哎。哦，是你坑到臭生意，不是我坑到臭生意。你就抓，我就抓。客人杠上老板，互相呛虾，老板气炸，明明是他自己买生的鱼头，回去没冰才坏掉的。这物件坑一枚，一斤，你当生意干来吃我？物件坑一枚，一斤。卖菜的物件坑你，你当生意好贵哦。卖了，伊跟我讲，无啊，头家，我是想要甲你问看卖，这个天哦，咱咧汤应该免冰，哪会臭生啊？安尼啦，我讲啊，你鱼仔汤。哦，无冰，臭酸你怪我，过无两天就走来鱼仔汤遐扯干辣椒，来扯扯就走。啊，因为阮囡仔我本来要不爱插伊，还是因硬要插我。老板被泼往公审，超无奈，自录影片证明清白。事发已经5个月，这位小姐还每天来闹。连阮啥物人都抽到，安尼哦，大细人都抽到咧，三工两晚就抽到来啊。买海鲜回家没有冰起来，放了一天一夜，才来怪老板卖臭酸鱼汤，三不五时跑到店门口前破口大骂，也让老板心很累。记者赖冠章，台南报道。一眼望去平凡无奇，但藏着一栋超薄纸片屋，宽度甚至不到隔壁透天厝的一半，数一数还有5层楼高，里面甚至还有10间套房。而现在整栋打包开出2880万求售，有更好的选择。我觉得投资效益没有很好啊。冷气、大片窗户一样不少，但就是薄，民众普遍不看好。这间位于高雄宁雅区的纸片屋，屋顶已经有58年，甚至还从原本地上的2层楼建筑长高到有5层楼高。曾经有房仲租赁分租套房，如果以分租行情7000元换算，投报率约有3.1%。房市中有纸片屋，也有凶宅。2001年，曾经震惊社会的彰化二水洪洛潭灭门案，洪洛潭与妻子先杀害自己3名子女后，再和妻子一起进到自家小型焚化炉自焚。恐怖故事吓不倒一名李姓医师，花费1100万元买下整座豪宅，甚至还陆续传出停电、电视冒白烟等吓人事件。不过21年过去，如今房价水涨船高。这边是先开出来说是以6000万要求售。中科进驻后，带动二零房地产房价大涨，低价买下的凶宅出估价格已经至少破3000万，甚至传出屋主李医师和朋友说，如果有人开价6000万，他就卖。实际访问李医师，等那个工业区起色以后才会买。曾经闻之色变的凶宅，21年过去洗尽传言，成为待价而沽的黄金屋。记者陈胜伟、林元彬、陈正宝，高雄彰化报道。顾客才刚坐下，就有仪器动起来测量、设计发型，再用机器手臂修剪。科技进步 ，AI 理发师诞生。还是喜欢人来剪看看，我觉得 AI 还是比较冷一点。民众看了心里怕怕的，生怕头发被剪坏。但如果是出现在家里，帮你打扫、做家事，24小时不休息，甚至不用付薪水、不用保保险，你 OK 吗？如果他是完全没有什么安全疑虑，然后价格上面也 OK 的话，会啊，拥抱新科技。各式各样的机器人出现在现实生活中，甚至能应用在长照上，陪长辈玩游戏、跳舞，甚至马杀鸡放松一下，取代人类不是天方夜谭。如果照这样目前的这种硬体发展，还有这个模型的这个研发，有可能在10年内是有可能达到。AI 人工智慧成为当代显学，有研究指出，最快被取代的职业排行，第一名是银行相关职员，第二名是邮务室，还有结账员、售票员等等，甚至早已出现机器人帮爱车加油的服务。因为它可以透过大量的影像或数据去学习。特斯拉车厂内也有机器人负责分类电池，做错了还会立刻修正，大大减少人工成本。Is that a doll? Model 3 generative. Honestly, like she's part of the family now. They could be building emotional connections that are too hard to untangle. 科幻影集中 AI 机器人跟人类互动无障碍，不要觉得只是幻想，未来世界什么都可能发生。记者卢俊杰、李云杰，台中报。救护车火速赶到现场，立刻为触电的冷气师傅紧急救治，同行的同事都超紧张。这一次清楚了，清楚了，醒过来了，醒过来。可是他不知道他自己怎么受伤的。
同事都很压抑，怎么好好装冷气，装到一半却让冷气师傅发生触电意外。我们是算外包，多片灯掉，今麦要上中国，我唔知呀，伊就伫个天花板里坐。印象应该是站到最高那一个，对不对？在天花板里面。事情发生在台中东区落成一年多的住宅大楼，住户要装冷气，结果45岁的张姓冷气外包上不明原因触电，右边眉毛还有撕裂伤，不仅民众看到也吓傻了。你看，好像是冷气。外伤有很严重吗？就昏迷。最有可能触电的一步就是在接电源线的部分。正常来讲，我们在安装冷气的时候是不会有电的。所幸在救护过程中，张姓师傅恢复意识，没有生命危险。送医检查后，生命迹象也稳定，但详细的事发经过还要再追查，是不是人为疏忽造成的。记者连元编彭宇飞台中采访报道。